10年之前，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，我们还是一样被在一个陌生人左右，走过渐渐熟悉的街头。10年之后，我们是朋友，还可以问候，只是那种温柔，再也找不到拥抱的理由。情人最后难免沦为朋友，直到和你做了多年朋友，才明白我的眼泪不是为你而流，是为自己而流。